挑战15800开一个木讷的料子啊！我这个木讷大姐是好久没有开木讷了，都是我的木讷一姐在开。来，你该给她抢球。我们家大郎会踢球的，他只是现在估计面对镜头不好意思。这是一块4公斤左右的一块木讷解堆的一块料子啊，这个料子实情是很漂亮的啊，蜡皮壳也还粘在上面啊，这个黄蜡皮也是非常漂亮的。这个料子呢，种最好的地方呢也是在这里啊，看到没有？它上面这里有色花，木讷是有色必尽的，这个色花我们就要博它进不进。然后这个料子这边地方的话，种也是非常好，它这里有一点荧光感的感觉。